朋友们好，欢迎来到李简观世界。我今天想要和大家分享一个真实发生的暖心故事。一名普通的外卖员在风雪中送出了一份披萨，而他最后所得到的报酬却远远超出了所有人的想象。在寒风呼啸、大雪纷飞的美国印第安纳州，20岁的披萨外卖员康纳·斯蒂芬诺夫踏雪前行，只为了将一份热腾腾的披萨送到客户手中。而当他冒着严寒步行了将近1英里，终于完成了订单之后，他所得到的却只有2美元小费和一个冷漠的态度。然而这一切却因为一次偶然的相遇发生了戏剧性的变化。一名警官理查德·克莱格发现了康纳背后的故事，并为他筹集到了高达4.2万美元的小费。这一份意想不到的善意让康纳感动不已，也在这个冬天温暖了千万人的内心。康纳来自布朗斯堡，这一天他开着奶奶的车在接单。这个城市正经历着罕见的暴风雪，道路上积雪很厚，使得行车变得非常的困难。为了准时将订单送到，康纳只能将车停在一个停车场，然后他顶着刺骨的寒风，踏着几英寸厚的积雪，徒步前行。当时康纳的身上只穿着一套单薄的运动服和一双普通的运动鞋，唯一能够给他提供一点温暖的就是手上拎着的这个保温袋。终于康纳到达了客户的家门口，并且将披萨递到了他手中。康纳的脸上已经冻得发红，甚至还有些瑟瑟发抖，但是他没有听到一句温暖的话语，也没有额外的奖励。对方只是面无表情地接过披萨，然后随手递过来2美元小费，接着就关上了门。康纳也没有多想什么，他疲惫地埋着头，然后又迎着暴风雪再次徒步往回走去。他不会想到命运的馈赠正在前方等着他呢。艰难前行的康纳在路上遇到了正在疏导交通的警官理查德·克雷格。克雷格看到康纳拎着保温袋，步履蹒跚地在雪地里走着，他觉得有些不寻常，于是就主动上前询问，并且呢，这位警官还很细心地将他们之间的对话都拍摄了下来。康纳告诉克雷格，他是一名外卖员，刚刚完成了一份订单。由于雪太大，车子没有办法开过来，于是呢，他就只能徒步送餐。克雷格听到了之后，他觉得非常的吃惊。他说道：“没有人会步行去送餐，今天这样的天气更不会，这根本不可能发生。”接着他又问道：“那么你拿到了不错的小费吗？”康纳低声说道：“给了2美元。”克雷格听了，觉得有些不可思议，他问道：“你是在开玩笑吗？”康纳只是笑着摇摇头，他显得有些沮丧，但是并没有一句抱怨的话语。接着克雷格又查看了这份订单的金额，总共是40美元，也就是说那位客户只给了5%的小费。克雷格看着眼前的康纳，他觉得有些心疼。他所看到的不只是一名普通的外卖员，而是一个冒着风雪严寒去送餐，微笑面对生活挑战的年轻人。他觉得康纳应该获得更多的回报。此时克雷格又想到了自己的孩子，他是4个孩子的父亲，其中有2个孩子
和康纳的年龄差不太多。他非常能理解这个年纪的年轻人想要依靠自己独立去支撑生活有多么的不容易。克雷格觉得自己应该为康纳做点什么。他到自己的车上找到了一些零钱，凑了$15交给康纳，并且呢，为自己没能给的更多而感到有些抱歉。康纳看起来很欣喜，他面带着微笑接受了这份鼓励。克雷格晚上回到家后，康纳的遭遇仍然萦绕在他的心里。于是呢，他将白天拍摄的这段康纳站在风雪里的视频发布到了 TikTok 上面，并且呢，还向他的16.3万名粉丝讲述了康纳触动人心的故事。同时，克雷格决定利用自己在社交媒体上的影响力，发起一项 GoFundMe 募捐活动，目标金额是$500。他希望以此来补偿康纳所付出的辛勤劳动，并且呢，也为这个年轻人提供一点额外的支持，也能够向他的乐观与敬业精神致以敬意。克雷格在帖子里写道，这个年轻人在风雪里徒步送餐，只为了赚取微薄的收入，而他的客户只给了$2小费。我们是不是可以做点什么，让他知道他的努力被看见了？第二天早上，克雷格发布的这段视频收获了2万次浏览，有许多网友纷纷留言，他们希望为康纳捐款。这个情景让克雷格有些出乎意料，这个世界比他想象的更加温暖。有许多人在网上看到这个视频之后，他们都被康纳的勤奋以及克雷格的善良所感动，于是这场善意的接力在网上迅速的发酵起来。短短2天，捐款的金额就突破了$500，接着是$5000，然后就是$2万，最终有超过2000名网友慷慨解囊，他们使募捐金额达到了惊人的$4.2万。实际上，我觉得这些募捐的数字都已经超过了金钱本身所具有的价值和意义，它是人们对于善意的一种积极的回应。康纳开始的时候还不知道这个事情，后来有一天，他忽然知道了这个令人惊喜的消息，他简直就感到不敢相信。然后他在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兴奋地说道，我当时想，这难道是真的吗？现在康纳终于可以为自己买一辆车，而不用借奶奶的车去接单。同时他还有一个更大的梦想，他希望能够攒点钱去上大学。康纳的故事看起来似乎很不起眼，它只是我们日常生活中的一个小小的瞬间，而正是这个小小的瞬间，却让千万人在短短的几天时间里汇聚到了同一个焦点。通过一个小小的社交媒体平台，一位普通的外卖员的努力被看到了。他的这个故事呢，也引起了我的一些思考。我们知道，在美国这个地方，许多的服务行业，尤其是餐饮、外卖这些行业，小费是他们的工作人员收入的主要的组成部分。但是呢，这部分收入却往往不平等。有的客户呢，出手大方，给的小费就比较丰厚，而有的客户呢，给的小费比较少，甚至是不给。你比如说，康纳在风雪中去送餐，但是呢，他得到的小费却非常的微薄，这两者之间就形成了一个明显的反差。所以说，这就不仅让我们会反思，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对于给我们提供服务的人，
有没有给予足够的尊重呢？康纳的被看到，社交媒体可以说是功不可没。如果说没有社交平台，康纳的故事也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里就在网络上形成巨大的影响力。但是我们也应该意识到，他的故事的被发现实际上只是一个偶然的事件。那么在世界上的各个角落里，还有许多的默默奉献和默默付出的人是一直处于被忽略的状态。所以说，康纳的故事也在提醒我们，我们是否应该要给予那些辛苦付出的人们更多的关注与支持呢？最后我想说的是，这个世界也许并不完美，有冷漠和不公，但是也有更多的温暖与善意。正是那些许许多多的来自陌生人的小小的善意，让我们可以相信这个世界依然值得期待。